今天是10月10号啊，在这里祝大家节日快乐！刚刚看完了电视转播，很精彩啊！希望每年都这样子哦嘿。首先来看看台风状态啊，目前有2个气压系统啊，一个是 97W， 一个是 98W 啊。其中啊，这个 98W 比较接近菲律宾啊，而且走的方向偏向西方过来啊，会直接接近到菲律宾里面啊。但是这个要发展成台风状态可能有点难呐、等要进入南海之后，它才有机会发展成所谓的台风状态。目前在关岛西北方向的 97W 啊，我们从天气图上面可以看见呢、在它的北方啊，一股强而有力的副热带啊，会断成2边呐，一个往西南，一个往东移啊。所以这个风系生长出来之后啊，它就从这个风系钻了出来，而且逐渐发展起来，变成一个强而有力的台风状态。但是从北方还是有要压下来。所以它走的方向会偏向西南方向，来到菲律宾附近的时候，就产生了一个比较强烈的台风系统了。难得啦，EC 系统跟 GFS 都预测在这里会产生台风状态，所以啊，这个 97W 非常有可能形成19号台风3卡，但是它的强度应该没有很强的，所以啊，我们还是期待 97W 能不能形成19号台风3卡呢？还是未来有双台共舞的机会呢？请继续收看主线先看气象。气象和主线，拜拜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